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效能卓越，配備3層濾網，包括前置濾網、高效能微粒濾網同氣味濾網。第一層前置濾網濾除空氣中體積較大嘅微粒，例如塵埃同毛髮。第二層高效能微粒濾網有效過濾空氣中小至0.009微米嘅污染物，包括細菌、病毒、真菌孢子、空氣衰變產物、塵蟎同石棉等，濾淨效能高達99.99%。最後，氣味濾網含活性炭總重量高達1900克，吸附面積達1700萬平方尺，相等於366個足球場，有效濾除異味同有害化學污染物，好似二手煙、甲醛、二惡英同臭氧等。以單次濾淨空氣計算 ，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有效濾淨空氣中小至0.009微米嘅空氣懸浮粒子，濾淨效能高達99.99%，減少空氣中高達84種污染物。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唔單止操作寧靜，而且效能卓越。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更獲得 Energy Star 節能認證，符合美國環境保護局低耗電高效益嘅標準，而且內置智能淨化系統，自動調節風速，確保室內空氣達到理想水平。佢特設超高速風速，每分鐘輸出7立方嘅清新空氣，能夠喺短短30分鐘濾淨390平方尺嘅室內空氣。而家介紹佢嘅智能淨化系統嘅運作啊！首先關掉電源，等待20秒，然後按住 Auto 自動運作同風速設定嘅按鈕，再接上電源。佢喺示範模式之下，電源開關掣會閃動4秒，跟住停止1秒，內置空氣質素感應器就會開始運作。我哋喺佢嘅右邊噴煙，空氣質素顯示屏喺數秒之間會由綠色變成紅色。佢開始以超高速嘅風速運作，空氣嘅質素隨即改善，而顯示屏亦由紅色變翻做綠色。要結束示範模式，可以拔除電掣，並且等待20秒就可以重新運作。佢配備遙控器，唔用嘅時候可以放喺機背，亦設有手環，方便搬動。當更換提示變成黃色，表示你要喺2星期內更換濾網；如果呈現紅色，就需要立即更換濾網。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亦配備時間設定，方便你預設運作時間。無需使用嘅時候，你可以將電線藏喺機底，保持外觀整潔。以單次濾淨空氣計算，佢嘅濾淨效能高達99.99%，運作寧靜。佢亦配備智能淨化系統同埋超高速，能夠快速濾淨室內空氣。Atmosphere 空氣清新機，室內空氣質素由你掌握。